这真的太疯狂了。我拿起一张白纸就可以让它看起来像 iPhone， 而且跟真的一样。更扯的是，我还可以换衣服，换一个人，变我的声音。有了这个技术，你可以不露脸就可以卖东西，不怕尴尬，不怕丢脸，看起来可以变得更专业。而且这个技术超级简单，你只要自己录制一段影片，把你想要变成的照片一起放到这个软体，按下送出，一部好看的影片就出来了，而且效果非常的好。如果你也想试试看，底下留言 AI， 我会分享我的做法给你哦。